不要在房间里摆盆水，想制冷你开空调啊！不是说水会吸热吗？温度高，水就会蒸发，水蒸发吸周围的热，这就是潜热效应。直到水的温度和它周围的温度平衡，这就是空调可以保持你设定温度的原因。这和空调有什么关系啊？空调冷气不是凭空变出来的，它用的无毒无害，而且比水蒸发点更低的氟利昂，然后让氟利昂在空调的线圈管道里循环，吸收室内热量，把热甩到室外，再回来继续吸热。那空调的降温原理是什么？房间太热，要先排掉室内的热气，挂进你的液体氟利昂就会吸收周围的热气，吸热就会把自己也蒸发成气体，而气体流动经过压缩机的时候就会被压缩升温，因为物理压缩气体会让分子间隙更小，分子挤在一起碰撞，能量集中，动能增加，温度也能增加到80度。所以压缩后超高温度气体通过冷凝器的时候，冷凝器的散热片和风扇不停地吹，就会把高温气体的温度吹出去一大半，气体也会因为温差冷凝回液体啊。这就制冷了吗？冷凝后的液体温度也有40度以上，肯定不能直接排给室内啊，不然会被热死。所以弄一个膨胀阀给液体降压，就像那种喷水的喷壶，呲，把液体变成了低温的物体。这种慢放水的降压膨胀阀能把氟利昂的温度达到7度以下，这样低的温度导致它可以不停地吸收室内热量，直到室内温度和它一样低的时候，它就让温度保持，不会继续降低啊。听不太懂啊。哇哦，你真聪明啊！蒸发器像个冰袋，不停地吸房间热量；压缩机像个打气筒，把氟利昂打得又热又急；冷凝器像浴室洗澡的玻璃窗起雾了，冷却凝结后又会变回液体；最后膨胀阀像个喷水壶，喷的水循环回蒸发器，蒸发器又低于室内温度，继续吸收房间热量，直到达到你设定的温度。那氟利昂不会用完吗？不会。